哈。来，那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前面的桥开始变低了？那我们前面的帅哥可能要坐下来一下了哈。好，来，那各位不好意思哦，请大家先准备一下哈。来，因为这一座真的比较低，请大家蹲下、趴下、躺下，头不要超过栏杆，因为大家准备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好，来，安全为主，安全为主。来，你太夸张了，你已经跑到我们桌子下面去，我有偷瞄到你啊！最宽的，而且它比较低，它的结构也不太一样。各位看一下，我们上面是什么？是那种水泥做的哦，是水泥做的哦。
是狂潮。什么狂潮？狂啊，那个字真的很狂哦。